大虾怪来了啊！那上回吃那个肚子给我吃恶心了，都是臭的。这个我尝尝，这个鲜的啊，这还没啥吃的不过啊，还富贵。哎，你说他俩能不能搞一块堆儿去？你说这，哎，两个色儿就是不一样啊！你说你这两口子，你看，哎，这两口子啊，哎，就俩色儿，俩色儿，尝这个好不好吃啊？啥味儿啊？什么？都行。他们怎么能在一起呢？乱搞。他们属于乱炖。